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Dan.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 由5位韩国成员 1位日本成员 所组成的女团 IVE, 카을, 안유진, 레이, 장원영, 리즈, 이서 6位成员的出道经历。 第一，卡尔高中时期以校花有名的卡尔，在中学三年级参加仁川青少年舞蹈大会的时候，被 Starship 的星探发掘，在现场进行了试镜后，马上成为练习生了。而刚开始，因为遭到父母的强力反对，所以卡尔有常常苦恼：我可以继续这样吗？但是通过不断的努力，在成为练习生4年左右后，最终以 IVE 成功出道了。第二，安妞姐，安妞姐小时候的梦想是当小学老师或者是空姐，但是在2016年中学一年级的时候，住在大田的安妞姐与朋友一起去首尔看了美伦的年末颁奖典礼。当时看到舞台上演唱的爱豆们后，安妞姐开始有了当歌手的梦想。她回家后就对母亲说了想要成为歌手，原以为会遭到反对，但母亲却爽快地答应，让安妞姐感到非常意外了。不过当时安妞姐住在大田，也不知道要怎么参加甄选赛，所以就在网上找了很久如何成为一名 idol。结果有一天发现到可以用email参加甄选赛，所以就将自己无伴奏演唱的歌曲与自己的全身半身照片发送给了 Starship。之后通过邮件收到了第一轮合格通知后，安妞姐与母亲一起去首尔参加了第二轮试镜，最终成为 Starship 的练习生。在度过了1年4个月的练习生时期后，2018年， 安妞姐参加了 Produce 48， 最终被选拔为女团 IGN 的成员。在 IGN 解散后，以 IVE 的队长再次出道了。第三，Lay，日本出生的Lay，从小就很喜欢 K-pop， 尤其是喜欢 Red Velvet。 2018年，Lay 参加了在日本举行的裸颜 Friend 全球选秀日本试镜，一次通过，进入了 Starship。 2018年5月， 14岁的Lay 就这样来到了韩国，开始了练习生生活。而一开始因为不会韩文，生活有点吃力的Lay， 在安妞金强원영卡尔的帮助下，快速适应，最终以 IVE 的成员成功出道了。 第四，强원영。强원영小时候的梦想不是当 idol， 而是希望能成为新闻主播或律师。上小学时的他学过长笛、钢琴、小提琴、游泳，因为热爱学习，甚至还学到流鼻血。之后，2016年小学6年级的원영，在参加姐姐的初中毕业典礼的时候，被 Starship 的星探发掘了。在度过了1年的练习生时期后，2018年参加了 Produce 48， 最终得冠，以 IGN 的C位成功出道。在 IGN 解散后，以 IVE 成员再次出道了。 第五，李子，济州岛土生土长的李子，从小钢琴实力就很好，也喜欢唱歌，所以李子小时候的梦想是成为钢琴家，或者是从事有关音乐方面的工作。所以中学时期就开始上了韩流培训学院。之后在李子中学2年级的有一天，培养到济州岛拍摄 MV 的时候，有巡找出演MV的儿童演员。这时候学员推荐了长得漂亮、实力又好的李子，就这样，李子出演了培养的 The Christmas MV， 饰演了培养小时候的样子。从那次之后，李子就梦想成为一名 idol。 之后，在2019年，透过百事夏季公开甄选赛，进入了公司，最终以 IVE 成功出道了。第六，一策，2016年 SM 娱乐召开了 SM 儿童模特选拔大会，当时包括一策，全国各地有6000多名儿童报名了这个大会，结果一策以400:1的竞争力被选为 SM 娱乐第一期儿童模特，但是与 SM 的缘分就到这里。2019年小学6年级的一策，在新世界百货商店买饮料的时候，被 Starship 的理事，不是星探，是理事，被 Starship 的理事选中，进入了公司，最终以 IVE 的忙内出道了。在这里非常命运的是，一策在成为练习 之前就是 IGN 的粉丝，所以之后要与 안유진 장원영 一起出道的时候，自己都感到非常神奇。 就这样 ，IVE 在2021年12月1号以 Eleven 正式出道。出道专辑创下了女团首周专辑销售量的最高纪录，出道仅7天就拿下音乐节目的一位，总共拿下了音乐节目13冠王，横扫了韩国所有音乐节目年末大赏。之后发表的 Love Dive After Like I Am 也都获得了惊人的成绩。出道即巅峰的女团 IVE， 希望能一直走花路。